大叔你好，我想要一个8块的。大叔，你有多大年纪了？我63了。63呀？在这边摆摊摆了多久了？我这个好几年了。以前这个县城干，在县城干10来年。应该是陕西人吧？我河南的。河南的啊。洛阳。饼膜特别脆，听着滋滋的声音，又显得很，浅尝一口，好吃。